阿门。好，弟兄姊妹，我们来看第八篇，我们一起来宣读这个经节。全体背叛对代表全体的表白，以及是正确的代表。好，那弟兄姊妹，我们第一大点就要告诉我们什么是权力啊。第二、第三大点，你可以看到那个内容啊，就告诉我们那个有一个背叛在那里啊，背叛是有撒旦的背叛啊，也有我们的背叛啊。再来呢，对代表权柄的表白就在第四大点啊，神啊对代表权柄的表白啊，就是复活，就是亚伦发亚的杖。另外第五大点啊，告诉我们神正确的代表。什么是神正确的代表啊？好，那我们先请弟兄姊妹看这个弥数记十二章啊，给我们一个示例啊，这个背叛啊，就是背叛神的权柄啊。那当然是借着背叛神代表的权柄。我们来看弥数记十二章，这上面啊给我们的经节，弟兄一节，姊妹一节啊，弟兄开始。米利暗和亚伦以摩西所娶的五十女子就诽谤他，因为摩西娶了一个五十女子。他们说，难道耶和华是借着摩西说话，他也借着我们说话吗？这话耶和华听见了。摩西这人极其谦和，胜过地上的众人。耶和华忽然对摩西亚伦以利暗说，你们三个人都出来到会幕这里。他们三个人就出来。耶和华在云柱中降临，站在会幕门口，召亚伦和米利暗二人出来了。耶和华就说，你们且听我的话，你们中间若有圣言者，我耶和华必在异象中使他认识我，我要在梦中与他说话。我的仆人摩西不是这样，他在我全家是忠心的。我与他面对面说话，乃是你说不用谜语，他也看见我耶和华的形象。你们诽谤我的仆人摩西，为何不惧怕呢？耶和华向他们二人发怒，就离开了。云彩从会幕上挪开了，不料米利暗犯了麻风，像雪那样白。亚伦则向米利暗借他犯了麻风，就对摩西说：“我主啊，求你不要将我们愚昧所犯的这罪加在我们身上，求你不要使他像那畜牧是。摩西哀求耶和华说，神啊，求你医治他。耶和华对摩西说，他父亲若吐唾沫在他脸上，他岂不蒙羞欺骗吗？现在要把他带在牛来隔离七天，然后才可以领他进来。于是米利暗被隔离在营外七天，百姓没有往前行，直到把米利暗领进来。好，这就给我们看见一个例子，就是神的代表权柄，神的代表权柄在那里。米利暗跟亚伦就是怎么样摸这样的代表权柄，就摸到神自己，就非常清楚的例证。好，那我们来看第一大点，我们请弟兄姊妹读第一大点。神是最高的权力，他有一切的权力。这是从受造之物跟造物这个角度来看，神是什么呢？最高的权力，因为他是窑匠，他是造物主他是创造者我们是受造的器皿我们来读一下罗马书九章二十一节：窑匠难道没有权力从同一坛里拿一块做成贵重的器皿，又拿一块做成卑贱的器皿吗？好，我们来看第一到第三，你就可以看到神是最高的权柄。我们也来看权柄的定义是什么。好，第一，我们请弟兄读神的权柄代表神自己，神的能力仅代表神的作为。你可以看到这里创造宇宙和其中万物的神，既是天地的主。创造这件事明明是能力的事情，但是他也告诉你最主要是权柄。
因为这里启示既是天地的主，这里创造这件事上有神的权利，神说命立就立，神说要有就有，你可以看到权柄在那里。感谢主。弟兄及姊妹，神的权柄实际上就是神自己，权柄是出于神自己的所事。好，我们权柄，神的权柄，这个权柄这个字呢叫艾克斯乌西亚，艾克斯就出自乌西亚所事，所以权柄是出自于神的所事，就是神自己。所以这里就说神的权柄实际上就是神自己。第三，我们来读一下，无论什么权柄，属灵的、地位的、行政的，都是属于神。好，你可以看到属灵的在哪里呢？第一大点上面有零后十章八节，有没有？零后十三章十节啊，特别我们来读一下零后十三章十节后面哈，不必照着主所赐给我的权柄啊，这是什么啊？这个是属灵的啊。那在约翰福音啊十九章十节跟十一节，比拉多审判主耶稣这件事上啊，你可以看到比拉多有什么？有神所赐给他地位的权柄。耶稣回答说：“你。”若不是从上头赐给你的，你就毫无权利犯我上头赐给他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有个地位的再来呢，创世纪九章六节有这个行政的，凡流人血的，他的血也必被人所流，这就是你可以看到所以我们在这看到权柄是什么？权柄就是出自于神的，就是神自己，出自于神的所事就是神自己，他是最高的权柄。那再来我们来读第四到第六，我们可以来看我们该怎么样来面对这件事情。第四就是说我们摸到神的权柄，就是摸到神自己。好，我们来读小一，碰见神权柄的就是遇见了神，得罪神的权柄就是得罪神自己。看，在这个米利安这件事情，你就可以看见，他是来摸什么呢？摸一个代表权柄，结果他摸到谁了？摸到高压电，摸到神自己，摸到神自己。他从来可能都没有神面对面跟他说过话，但是那一次，他有启示了，神是最高的权柄。摩西是我的代表权柄，你碰他就是碰那个他身上所赐给他权柄的那一位神自己，这叫碰高压电，高压电，感谢主。得罪神的权柄就是得罪神自己。第五，我们来读一下，在我们与神的关系中，没有什么比碰着权柄更重要。你看《使徒行传》九章五节，扫罗在那里那一次遇见大光，就是遇见启示，他认识一件事情，主啊你是谁，他说的是主啊，就是他碰到权柄了，碰到神这位权柄，但是他不知道是谁，所以他说主啊你是谁，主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就是他开始知道什么事他跟主耶稣的关系就是跟神的关系了那我们呢也可以看到马太十一章二十五节，那时耶稣回答说，父啊，天地的主，我颂扬你，因为你将这些事向智慧通达人藏起来，向婴孩却启示出来。哥拉逊伯塞大还有加百农，神在那里行了，主耶稣在那里行了许多的神迹，结果呢他们弃绝主，主就在这样的责备他们里面，就有一个说到这句话，就说承认这是主的什么，他是天地的主，他颂扬主，为什么？因为这是主在环境中的显明，因为这些事向智慧通达人藏起来，向婴孩却启示的，这是谁做的？这是父做的。他承认这是父
的权利，对，承认父他是天地的主，他在这件事上有他的主宰。那第六他就告诉我们说，认识权利是里面的开启，不是外面的教导。这件事在保在扫罗身上，就是保罗身上，他的经历是特别丰富的。你看他在大马色啊，22:6，在大马色的时候，忽然从天上发出大光，四面照着他。这个扫罗就扑倒在地，听见有声音对他说：“扫罗，扫罗，你为什么逼迫我？”我回答说：“主啊，你是谁？”他对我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拿撒勒的耶稣。”那一次有启示，那一次有启示了，主耶稣就是他所逼迫的神自己。那一次他有启示。那另外呢，你可以看到他马上就说：“主啊，我当做什么？我当做什么？”主对啊，扫罗说：“起来，进大马色去，在那里，要将所派给你做的一切事都告诉你。”主就把他交给谁呢？12有一个人名叫马亚拿尼亚，这是主在地上的，主耶稣在地上的代表权柄。这是主将保罗，就是这个扫罗，摆在一个他所设立的一个微小的肢体上，他可以从他得着主要他做的一切事情。感谢主开他的眼睛，不是主直接开，是这样的一个肢体开了他的眼睛。阿门，阿门。是这样的一个肢体把他进到基督的身体里面。阿门。我们何等需要肢体，肢体对我们来讲啊，好像是啊，说到代表权柄的时候，我们要看见那一件事，那是主给我们的丰富。阿门。以色列人从什么呢？从摩西这个肢体，从这个代表的权柄，他得着多少从神来的供备啊！你看他那个活水从哪里来？就从这个肢体所带进来的。马拉从哪里来？就从这个肢体带进来的，是不是？道路从哪里来？就借着这个肢体带进来的。目标从哪里来？从这个肢体带进来的。感谢主，我们对这个。我们为着主在地上啊，许许多多摆在我们旁边的这些肢体啊，就在当他们在进攻的时候，他们确确实实神在地上给我们的什么？一面说叫做权柄，一面我们要有个正确呗，是神把丰富借着他们带给我们。一面是权柄，你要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那一面呢，就是元首把一切的丰富。带到我们中间来啊！哈利路亚，是不是？是不是这样的？在我们中间，越是在那里服侍的人，是越把供应带给弟兄姊妹的。阿们，我们要有这种看见这个啊，主在地上，他所设立的；主在天上，他为什么在那里有这样的供备？好，太好了哈！所以这是什么呢？这是里面的启示，这是里面启示。那一天，扫罗有这样里面的启示，你太宝贝这件事情了。所以呢，他怎么样呢？他可以尊重，他可以遵从这位权柄，就是神自己。他也在那里尊重。遵从接受这个亚拿尼亚，这个神在地上所给他的一个代表的权柄。你要做什么，听他的就对了，跟着他就对了，接受他所要求的就对，他的要求就是我的要求。这是多么甜美美丽的一件故事哈！弟兄姊妹，我们再看啊，第七，我们请读：只有神是人直接的权柄，其他一切的权柄都是间接的权柄，神设立的代表权柄。好，我们来读一小一哈，唯有我们碰着神的权柄，我们才能顺服神所设立的代表权柄。神不只要我们顺服他自己，神也要我们顺服他一切的代表权柄。那34就告诉为什么呢？一切不顺服神，
间接权柄的人，都是不服神直接的权柄。神要我们顺服间接的权柄及代表权柄，而得到属灵的供应。这要找我们的观点，得到属灵供应。元首基督是要向着他的召会，向着他的身体传输追测不尽的供应。要怎么借的呢？借着他所有的肢体。对，哈利路亚。这就是啊，给我们看见哈。第八，我们总得碰着权柄，受神约束，也受代表权柄的引领啊。这就是我们来看权柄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神是那个最高的权柄，他也需要代表的权柄，代表的权柄。好，那我们来看第二，但是就有一个另外一个啊，叫做背叛的原则在那里。我们来读，神宇宙中有两个大原则：神的权柄和撒旦的背叛。神和撒旦之间所真实的唯一问题与权柄和背叛有关。好，就把背叛带进来了哈，背叛在这里，谁带进来了？撒旦。我们来看背叛定义什么？背叛乃是否认神的权柄，也是拒绝神的管制。这就是为什么需要征战了、啊，就是他了、啊，就是他，撒旦，因为他第一个否认神的权柄，拒绝神的管制。我们来读一啊，就知道了。撒旦原是神所造的天使长，但由于他的骄傲，他高举自己，甘拜神的主宰，背叛神，就成了神的对头。建立他自己的国，那个五哥我要，就是那个他的骄傲，就怎么样导致他否认神的权柄，拒绝神的权柄。好，第二，但是他不止他自己背叛，他也带了三分之一的天使背叛。啊，甚至今天的污秽也是他那个背叛的一部分。那最严重的就是我们人啊，也在这个其中。我们来看第二。当人犯罪时，就背叛神，否认神的权柄，并拒绝神的管制。首先在亚当的身上，下面的这个啊，创世纪三章就是在亚当身上，在夏娃身上啊。但是在巴别那里呢，是更严重，人怎么样集体背叛神，要从地上废除神的权柄啊，这是一再的发生。我们来读第二重点，撒旦虽然干犯神的权柄，人也干犯神的权柄，背叛神，神却不让这个背叛继续下去，他要在地上建立他的国。啊，神却不让这个背叛继续下去。有一时候到的时候，就第七号天使吹号的时候，这个世上的国要成了我主和他基督的国，意思就在这里看见，不会让他继续下去。好，那第三，宇宙中真实的中心乃是谁该得着权柄？啊，一，我们要和撒旦争执，肯定权柄是属于神的。这个主耶稣，这个正确的神和人者，他就做了这件事。他三次的受试试诱。他就是一直站在什么呢？人子这一边，然后呢，和撒旦在那里什么争执，是不是？他就在那里和撒旦争执。撒旦说：“你给你看，这万国的荣华都是他的，你拜我，这一切都给你。”主耶稣就说：“当拜主你的神，当要侍奉他。”他就什么？站在什么神的这边啊，与撒旦争执，肯定是权柄是属于神的啊。第二，我们要存心顺服神的权柄，维持神的权柄啊。背叛的罪比什么罪都厉害。所以说，我们来看第三大点。第三大点，我们要进到民数记这边啊。民数记十二章和十六章说到背叛神的代表权柄啊，第一重点就是说米利暗还有亚门背叛毁谤摩西，乃是毁谤神的代表权柄。好，那我们来看啊，这些啊，第一个，首先我们要知道的是，神指派摩西做他在地上代理代表的权柄，摩西所代表的乃是神的权柄。
出埃及记三章十节那里有说，我要差你到法老那里去，我要差你到法老，要差谁呢？摩西的子民的十四节说，神对摩西说，我是那我是，又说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那我是差我到你这里来。所以摩西是受差者，是受神差者，神是怎么样呢？是那一个权柄的，他是那个代理者，代表权柄的。感谢主。好，那所以第二小点就是说，按照神行政的管理，米利安和亚伦都该服从摩西，他们却背叛了。为什么背叛呢？就是因为十二章一节那里有一个代表权柄的这不晓得是不是算失败哈？我们读一下，米利安和亚伦因摩西所取的五十银子做毁谤他，因为好，二节这个就是他们的背叛的理由哈。他们说，难道耶和华只借着摩西说话，他不也借着我们说话吗？这话耶和华听见了。难道耶和华只借着摩西说话，他也不借着我们说话？你就把这个，就是把这个米利安里面那个细菌那个叫做妒忌、真菌就怎么样？甚至我们要说那个去碰了这个代表权柄，就去碰了高压电。所以啊，我们里面如果有背叛的灵只是发不发而已发不发，有没有机会给我发给你发出来？这刚好是米利安的一个机会，就嘣，这个背叛的灵有一个特点，就是喜欢看见代表权柄的软弱和失败，就像韩看到挪亚那个喝酒就失态没穿衣服那个失态，他就出去告诉他另外两个兄弟，这就招来咒诅。他要遮盖，要像他那两个兄弟一样遮盖。闪寒雅弗是倒退了进去遮盖他的父亲。他的父亲虽然失败有软弱，但是呢，你可以看到他们是这样的遮盖，还这样的那还是另外一种情形。所以呢，在这里我们来读第三，亚伦和米利亚不认识，背叛的话往上升，被神听见了。哎，我们请用读亚伦、米利亚得罪摩西时，就是得罪摩西身上的神，所以神发怒了，能以碰着代表的权柄，就是碰着那代表权柄身上的神，得罪代表权柄，就是得罪神。阿们。所以米利安就怎么样啊？换马麻风，这是神行政的对付。好，这个是米利安和亚伦这一面。我们来看一看那个背叛，到了十六章的时候是扩大的，是团体的，是普遍的，是广泛，很广泛的。我们来读一下十六章这里，第一本章的背叛是神百姓中广泛普遍的背叛。好，怎么？这就是大家都已经很清楚了，就是可拉这是属于利未人中的首领他们是在营的中心，专门负责照顾什么呢？就看管帐幕里面约柜、香两坛，还有什么陈设品的桌子、灯台，他们看管这一切那流便就他的子孙就是大丹、亚比兰还有安，这些他们都是在代表的人。那他们都是在这个帐幕的南方可拉这个是哥辖，他们是在南方南面。然后呢，流便这些大丹、亚比也在南面。你看他们就集体，还有250个首领，都想争一件事情，就是他们要想从利未人的服侍变成祭司的服侍，在争这个。我们来看这里特别我们来看民数记十六章三节这里，百姓聚集攻击摩西，有没有看到这二亚伦说，你们太过分了，全会众，耶和华也在他们中。
圣洁，你们为什么高抬自己，超过耶和华的贵重呢？你可以看见，这就是他们啊，这刚刚我说的这些人，他们是怎么样呢？他们野心在那里。好，那摩西把这件事就摆出来，从第九节、第十节，他站在一个代表权柄，他把一些事情摆出来给他们看，也摆在神面前。我们来读一下九节：以色列的神从以色列会中将你们分别出来，使你们亲近他，办耶和华帐幕的事，并站在会众面前供职服侍他们。好，下面一个第十节。耶和华又使你和你一切弟兄立位的子孙一同亲近他，这岂为小事？你们还要求祭司的职任吗？这就是背叛的那个根，就是他们要求祭司的职任。好，那我们读一下 A 哈，野心暗中破坏神的计划，并败坏神的旨意。历史以来，基督徒中间的许多难处都是由野心引起的。好，那我们来看这个摩西怎么办呢？面对这样子的情形，我们读下三。摩西虽然谦卑的面伏于地，却没有放弃他蒙神所赐做神代表权柄的地位。好，你可以看到当他们这种情形的时候，他第五节民数记十六章的第五节，他说他对可拉和可拉一党的人说，到了早晨耶和华必指示谁是属他，谁是圣别的，就叫谁亲近他，他所拣选的是谁，必叫谁亲近他。这就是你可以看到他就是面伏于地，然后他仍然呢做神代表权柄，该做的事他还是在那里做，有没有？好，那你可以看到第十节啊，刚刚我们读过的也是这样。好，再来呢，你可以看到十六节到十八节，他摩西对可拉说，明天你和你一党的人并亚人都要站在耶和华面前，有没有？好，这就是我们下面读的 A。耶摩西没有反击，反倒将背叛者，就是可拉，还有可拉一党，就大丹亚比拉啊，还有那个谁呢？250个首领，就是将这个背叛者和他们所背叛的人，就是亚伦、并亚伦，对不对？都要站在耶和华面前，就带到神面前。这是他作为一个代表权柄的地位，他仍然这样子伏在神面前，也把该摆的情形摆出来。好，比如我们读一下，摩西是神代表的权柄，是神所委派的权柄，他将这案件交给神，这最高的权柄。让神说话，暴露必审判。亚西在争夺权力的事上，唯审判并暴露真实的光景，乃是神自己。感谢主。好，第四呢？你看百姓向摩西、亚伦发预言，证明他们背叛的天性还没有被征服。这个情形是非常非常清清楚楚的。神做了几件事，第一个地裂开，就是照着摩西所说的地裂开，把这些可拉、大丹、亚比兰他们这些站在那里的屯兵。第二件事情，用火烧灭了250个人拿这个香炉的红香炉的这些人。第三件事情呢，他们这些看见的居然说向摩西亚伦发言说，你们害死耶和华的百姓，所以神人吗就用瘟疫就开始在那里击杀人，大概就是你们刚才读到的多少呢？14700多人，就是这件事情发生。所以你看他们到底有没有被征服那我们就交给弟兄了，还没有被征服，那是要交给弟兄。感谢主，来到了第八篇。第八篇可以说是12篇里面最严肃的一篇。所以难怪大家刚才提起起来，里面都在悔改。第二呢，这一篇是很严肃的，同时呢，这一篇是12篇里面最重要的。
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没有撒旦的背叛，就不会有民数记这些消极的事情。因为宇宙最核心的问题就是背叛，特别是在民数记啊，你可以说啊，到第几章他们就编组成军了呢？可以说到第十章，因为数点军队是在第二年的2月1号数点的。2月20号啊，这个以色列人就啊数点编组成军了，然后就一同的往前。才第三天呢，11章是他们行程后第三天，以色列人就啊发愿，特别是在迎边的人就发愿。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不要小看发愿言这件事情。好像我们觉得发愿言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的小事。有谁不发愿言呢？不止以色列发愿言，我们也发愿言呢。有谁今天没有发愿言的，请举手。都有，对不对？所以我们的名词跟旁边讲一下，就叫发愿言。你看军队啊，军队就是为了打仗的，所以民数记呢是一卷打仗的书。有弟兄说应该叫军数记，哎，我觉得这个名字不错，军数记，就是啊，这一卷书呢不是讲户口普查，这一卷书是讲军事数典，就是啊。神需要军队，弟兄姊妹，阿们阿们呢？神需要军队来对付他的仇敌。神是非受造者，他可以直接对付仇敌，但他不愿意这样做，他愿意得罪一般人，在生命上彰显他，然后呢，在啊权柄上代表他，有他的管制权，能够与他一同征战，好进到美地。击败美地上的仇敌，进而带进神的国跟神的家。所以军队最重要的就是同心合意。军队如果没有士气，没有同心合意，当然就不会有士气，就不用打仗了，是不是这样子呢？所以你看啊，这个撒旦啊，他知道他的结局是进火，所以撒旦也知道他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抵抗啊神给他的命定，就是禁果。所以呢，他就啊煽动，他用他的伎俩，用什么？撒旦有撒旦的伎俩。撒旦的伎俩是什么呢？就是骗你，要去聚会之前骗你，身体好软弱，可不可以今天休息一下？或者是控告你。有时候你啊，周间的生活不是太得胜，到了主日圣宴的时候，你就站不起来。你要识破撒旦的伎俩，叫他不要骗你，叫他不要控告你，要取用主的宝血，主已经得胜了。好，所以你看十一章啊，他就一路发展下去，先是发怨言，然后呢起贪欲，以色列人啊，他们抱怨没有肉吃，在这里什么都没有，除了玛纳之外。实际上玛纳是神所使用的食物，属天的食物，要来重新构成神的百姓，好使他们不要再照着肉体来生活侍奉。11章啊，一直啊，12章就是啊，这个叫起贪欲。13章跟14章有什么故事呢？就是啊，百姓存着不信的心，有12个人进到美地去，看到美地上面那些民啊是很高壮，是很壮大的，城邑啊是很宽大跟坚固，所以他们就失去了信心。唯独2个人，他们是加勒跟约书亚，有专一跟从神的灵，就他们两个，第一代就他们两个进到美地去。然后来到16章，刚才弟兄已经讲得很清楚，对不对？这个神这个背叛一路发展极致，从发愿言开始。一路啊，就到16章，这个背叛就扩大了，从可拉跟他的一党人扩散到哪里呢？扩散到首领，就是现在我们所讲的负责弟兄。
所以都需要为负责弟兄祷告。我们的负责弟兄都很好。你们好妹呢？待会我就会讲负责弟兄很好，他们都是神的代表权。还有呢，用瘟疫，神用瘟疫就审判了将近14700。所以为什么要用除秽的水？因为呢，按照一般献祭的原则来讲，没有那么多牛跟羊可以献。14700人，你看每个人都按照利未记所讲的献赎罪祭、献赎愆祭，那要多少的牛跟羊才要应付这样的需要？所以神就使用除秽的水，快速、方便，还可以为了将来使用。你看好不好呢？好，我的重点不是这个，我的重点是民数记不仅是一卷征战的书，民数记还是一卷讲背叛历史的书。好，从11章到16章，为什么呢？因为军队如果没有作战的话，军队就会天下太平，都不会发生什么事情。军队一要征战的时候我刚才讲到仇敌用他的伎俩，就使用背叛这个东西，让军队里面呢有内讧，有嫌隙，而没有办法同心而已，没有办法产生事情那真的就神就没有军队可用，美帝就不用进去神的国跟神的家也无以建立所以呢这一篇我们要跟主的祷告，主啊，叫我认识民数记11到16章是背叛历史，这个背叛的细胞也在我的里面，因为我们都是堕落的人，撒旦有邪恶的性情，撒旦把他邪恶的性情注入到我们的里面，所以呢，我们也成了什么背叛堕落的人。谁没有背叛的细胞呢？每个人都有，就是发不发的问题。有的人发这个背叛大麻风就现出来了，有的人呢就是一直增强他身体的抵抗力天天享受基督，天天去找主耶稣，天天找他过好主耶稣等我们到他面前去好好享受他，能够将主耶稣顺从的元素是不是呢就做到我们的里面。撒旦是五个火药，主耶稣是7步降临，顺从至死，且死在十字架上。哈利路亚！我们的主虽然是神的儿子，但因苦难而学了顺从，就成了我们救恩的根源。所以我们要多享受主，使我们能够被主充满，使我们能够顺服神，做绝对的权柄。这个宇宙中只有神是绝对的。他的权柄是绝对的，其他的权柄都是什么呢？都是相对的。相对的权柄绝对不是绝对的权柄。但是呢，我们也是需要操练，不仅顺服神做绝对的权柄，还需要操练呢顺服神所代表的权柄。凡执政掌权的，都是神所设立。这个功课真的一生学都学不完我越服侍我就里面就越敬畏神，高压电视碰不得有时候我们稍微软弱一下看一下报纸打开电视你就到主面前去，主都还能够赦免我，但是一碰到高压电主那个后果是很严重，可能会被烧成芭比去所以这个点要非常非常的重要。好，我们几乎每一天都碰到权柄，我待会描述你们就会知道我们每一天都碰到权柄。弟兄姊妹好不好妹呢？你从这边出去你就碰到权柄红绿灯，那个红绿灯有90几秒，绿灯没有，红灯90几秒，绿灯大概很短很短，因为和平东路一段141巷比较窄，和平东路比较宽嘛。最近我操练一件事情，因为这一边的启示就让我看见，连红绿灯都是权柄。我走过去我说要赶公车，对，我就操练，主
红绿灯是你所设立的，红绿灯是你的代表权利。哎，我这样喊一喊啊，祷告祷告，我里面就平静了。我就在那里等，感谢主。反正啊，这个一班公车过去，我要搭的那班过去，还有下一班嘛。而且台北市的公车真的是很方便，所以不需要为着要赶公车而得罪神代表的权利。学生，哦，学生，请问在学校，这个相对来说谁是全体的？老师。学生啊，要敬畏老师，不管他教的好或不好，因为啊，教的这个老师教的好不好，是他要跟神负责。你只负责什么？负责敬畏老师。不要给老师取绰号，不要翘课。哦，这些都是啊，哦，要，这些都是啊，权柄的事情。还有，请问，姐妹，在公司谁是权柄呢？老板是权柄，对不对？有时候有一些老板啊，真的是很过分。但是呢，老板都很喜欢用基督徒，因为基督徒非常的顺服，很顺从啊。但是有时候呢，我们不应该听从。比如说老板说，哎，弟兄啊，弟兄我给你这个月加薪水50000块，不要去组织好不好？不要。哎，你说不要，哎，你不要很凶骂他，你不知道我是基督徒吗？你需要什么？你需要顺从，里面呢是有个态度，还是敬畏老板，但是呢不听从，因为听从是行为的问题，顺从呢是里面态度的。还有我们的家里谁是权柄呢？啊，就是爸爸妈妈，对不对？爸爸妈妈也这个你弟兄说天下都是不是的父母，我也是其中一个。你知道有时候啊，这个我对我孩子啊也是稍微的要求，去读书。我是爸爸，我没有讲这句话，但是我要让他知道我就是权柄。但这种不太有用，因为这个不是父母，不是出于啊主的，多为他祷告啊，他就变得很顺服。哦，所以你看啊，在我们的生活中有没有到处都是权柄呢？权柄几乎是我们每天都需要面对。哦，所以我们真的需要操练，好不好呢？凡事顺从，凡事啊，服在神的权柄之下，也服在神的代表权柄之下。好，我们就读第四大点，好不好呢？你住进十六章说到人背叛神的代表权柄，以及人如何抵挡神的代表权柄。十七章说到神表白他所设立的权柄。好，虽然十六章啊，神在那里审判，哦，不管是用啊地来吞灭他们，或者是用火直接烧，或者是用瘟疫，哎呀，以色列还没有被征服。所以十七章啊，神就使用啊亚伦发亚的杖，就是有生命的权柄。这个啊就要医治以色列，拯救他们，使他们得着恢复。哦，所以呢，第一重点，神向每个人表白，他的代表权柄是出于他的胜利。每个代表权柄是谁设立的呢？是神设立的。谁需要表白呢？神要表白。代表权柄自己都不需要表白，凡是啊要表白自己是权柄的都不是权柄。哦，因为神的代表权柄是出乎神的设立。第二重点，可拉和他的党的背叛与祭司职分有关，所以亚伦的杖发扬乃是一个表白，指明亚伦蒙神悦纳，在神所赐的祭司职分上有权柄。那可拉是属于啊这个哥辖宗族的，哦，是哥辖的孙子。哥辖你们知道，哥辖就是啊班台啊帐幕所有的器具，约柜桌子，哦，等等所有的器具，已经是啊，哦，这个很接近祭司职分，但是呢还不是。所以可拉他就不满意，因为他有野心，他有地位，他是摩西的堂兄弟，哦，他跟摩西的地位几乎是一样，哦，所以他就在那里啊发起背叛。
但是神呢就在那里叫每一个宗族都拿一根杖来，隔天早上，隔天的早晨，哪一个宗族的杖发了，哭杖发了芽，亚伦，我相信那一天晚上他都睡不好，因为他也不知道说隔天他的杖能不能发芽。只有啊，神能够叫哭杖，就是没有生命的杖发芽。神啊，就叫啊这个摩西啊，就亚伦发芽的杖能够啊长出熟性来。指明啊，亚伦蒙神悦纳。然后第三重点，我们一同读。好，第一小点，请弟兄们。基督是宇宙中最大的发芽的杖，将生命恩赐给人，他总是流出生命来变活人。第二小点，姊妹们，今天基督人在发芽，我们就是他发芽所产生的果子的属性。好，这里说到啊，亚伦发芽的杖预表复活的基督，赞美主，复活的基督，把生命分赐给人。所以权柄有几个特征，第一个就是权柄分赐生命。如果你所碰到的，有一些人说他是权柄，但是你每次接触他，你里面就觉得枯干、死亡、谎言，那这个绝对不是权柄，因为权柄是来自于亚伦发芽的杖，基督复活的生命，当然就是分赐什么。分赐生命，所以杖不是用来，不仅是用来管教，也不是用来击打，杖是用来代表神的指示，有权柄要建造人，不是拆毁人，我要分赐生命给人。哈利路亚。然后今天呢，基督人在发芽，我们就是他发芽所产生的果子。第四重点，请弟兄们读。在荣耀的义上表征全体。好，第一小点，姊妹们。在基督义上，杖代表十二支派的首领，亚伦的杖代表立位支派。第二小点，第三小点，请弟兄们读。神的心意是要借这一根枯芽不断的发芽，使他生下愿意。借着杖的发芽，向以色列人和亚伦说话。好，我想这样就可以。第五重点，发芽的杖表征我们经历复活的基督，使我们在神所赐的职事上有权柄。里面这个权柄是来自于我们经历复活的基督。发芽开花结果的杖表征基督复活的生命及其权柄。在这里弟兄提醒到啊，我们不要想要追求权柄，因为追求权柄是一件很邪恶的事情，这也是撒旦之所以背叛的原因，是因为骄傲，他要追求权柄，他要追求到最后与至高者同。弟兄鼓励我们，我们要追求复活的基督。哈利路亚。你有复活的基督，自然而然就有生命，有职事，有权柄。所以呢，这需要成为我们教会生活，无论是基督徒或者是团体生活最重要的追求。复活乃是权柄的根据。这里保罗说啊，灵后他说啊，保罗说我们不信靠自己，只信靠那叫使人复活的神。林后十章八节，主赐给我们的权柄是为什么呢？画起来，为建造。权柄不是为了拆毁。林后十三章十节说，这权柄是为了建造人。所以这些啊都是非常宝贝的。弟兄也提到说啊，你看我们亲爱的林弟兄，他有没有常常讲他是权柄的？他总是在那里啊，谦卑，顺服在主的。不管人怎么样的批评他，不管怎么样人怎么样的审判他，有一次有个人骂他，骂得很凶了，骂你弟兄骂得很凶了，你弟兄在看书对不对？那个人骂完之后他就把书放下说，其实我比他讲得更坏。
这个才是权柄啊。如果这个环境临到我们，书马上合起来，马上为自己表白。哦，这就是你弟兄啊，他真的是啊，审计时代神圣啊的恩赐，赐给他的身体，连他被啊造为革除，有没有？大家读这个尼托生啊的自传，尼托生弟兄自传，连他被福州造为革除，弟兄们怂恿说，这些人都是你带得救。他说造会就是造，他完全的顺服造。我们的李弟兄也是一样，在风波期间啊，他说。他睡得比任何人都干净，因为他说如果是出于主的，主绝对保守，如果不是出于神的，就让他猜。哦，这两位的执事都是这个生命的执事，带着权柄的执事，真的讲都讲不完。我们中间有太多太多的榜样。阿们。好，那我们就要翻过来，好不好呢？我们就进到啊这 ABC 呢，我就念不会是发芽的杖是指明权柄是根据复活，神设立的权柄乃是根据复活，神对他所设立之权柄的表白乃是根据复活，复活复活复活，这是不是出于天然，是经过死能够胜过死而存留啊，就是复活。好，第五大点，我们请弟兄们读。啊，摩西啊，虽然在啊，地位民数记二十章那里，对不对？他因着啊百姓在那里争闹，没有水喝，所以他就要、代表神啊错误，他就拿起那根杖敲了磐石两下，还说啊你们这些背叛的人啊，哦、啊、就因为那一次没有正确的代表神。没有尊神为神，所以他就没有进到美殿。除此之外呢，摩西每次一面对到攻击啊、毁谤啊，他就什么面伏，他就谦卑，他知道啊，只有神能够为他表白，哦，只有神能够出来啊供应整个的权柄，哦，所以这里呢，弟兄有提到说啊，我们需要什么？需要谦卑。需要更多的、啊、在主面前、哦、受主的对付。他说我们不能骄傲，一骄傲人一骄傲、啊、就会注意前面领头者的错。为什么呢？因为他就想要做头嘛，所以他一碰到啊领头者有错、啊、他就哎呀终于逮到机会。所以呢，有弟兄讲说啊，你看到召会的负责弟兄啊，或者是前面的、啊、弟兄啊，一看到他们软弱啊，你就要跟主这样祷告。主啊，求你怜悯我，祸灾我灭亡矣。主叫我忘记。阿门。可不要啊，一看到啊前面的弟兄啊，哎，骂人呢、啊哦。如果你们听到罗弟兄骂人，哎呀，罗弟兄就是那个讲台那个释放信息的弟兄，看起来还蛮温柔的。其实我不是太温柔，我有我的脾气、哦、如果你们听到啊，当然你们我是举例，你们不要误会举例。哎呀，罗弟兄发脾气又正，我现在知道罗弟兄会发脾气耶。哦，那他的信息到底可不可信呢、啊哦、你如果、啊、经历到这样的事情，你就要跟主祷告，主啊，我不要看消息，我也不要散布死亡，求你保守我，也多为我们的弟兄祷告。那你这样就蒙保守，你千万不要，哎呀，太棒了，那我可以晋升了，哦，从小区变成大区了。你不要有这种的思想，因为这种思想也是出于错的。哦，这些啊都是需要什么？我们需要谦卑，匍匐在主的面前。只有谦卑能够叫我们不卷入背叛中。哦，弟兄姊妹，这句话很重要。只有谦卑能叫我们不卷入背叛中。只要有一点点哦骄傲，可拉的就在我们的里面。好、哦，感谢主。好，我们呢继续往前，好不好呢？
啊，这里讲到在出埃及记和民数记十二章与十六章，摩西正确的代表神。所以我们需要从摩西在代表神的事上一次的失败学习耶稣的功课。摩西击打磐石两下，并称百姓为背叛的人，没有在以色列人眼前尊神为圣。尊神为圣就是什么呢？使他成为圣民，也就是使他从一切假神分别出。没有尊神为圣，就是使他成为凡俗。摩西向百姓动怒，又错误的击打磐石两下，就是没有尊神为圣。神有没有动怒呢？神没有动怒，因为百姓需要说。摩西呢？摩西却动怒，没有在神圣别的事情上正确的代表神。他击打磐石两下，没有遵守神在他经纶里的话。好，弟兄们一同读。好，第二小点，在我们所说并所做一切关于神子民的事上，我们的态度必须划起来，按照神圣别的心情。我们的行动必须按照他神圣的经纶。摩西是我们的榜样。弟兄姊妹，我们在教会生活中啊，常常会碰到一些的事情，不是那样的正面。我也在操练，最好教会啊一些啊不太正面的事情，我们不要在家里讲。为什么呢？因为在家里讲，可能就影响到你的家人，特别是啊我们的下一代都很重要哦。他们都要进美地哦，需要为他们祷告，使他们都成为得胜者，把主带回来。有时候我们在啊这个家里谈一些事情，对不对？谈一些事情，那个小孩子的耳朵好尖，怎么了？小孩怎么了？哎，弟兄，弟兄，弟兄怎么了？反而是我们在祷告的时候都不过来。我都很安静在里面，因为祷告有主的权柄。但是闲谈呢，哎，孩子啊，眼耳朵很尖的。因为不要看孩子好像比大人纯洁，没有，小孩子也蛮堕落的，都喜欢啊听啊很新鲜的事情，有好奇。好，教会生活不要好奇，我们就享受主就好，不要给仇敌留地步。所以我们的操练真的要管制我们的口，特别在家里不要松，不要松，要非常的精细。好，有时候我跟我姊妹啊在那里啊谈话，就用台语。好，因为他们在国外长大，不太会讲台语，讲英文，因为他们英文比我们好，一定听得懂。讲西班牙文，他们也知道西班牙文。国语也知道，最后就讲台语。后来发觉啊，真的不能讲台语，因为他们也懂台语。就算没有办法完全听得清楚，也知道说，现在大概在讲一些事情，是很奥秘的事情。教会生活就是有这些的事情，好，所以要很小心，绝对不要在家里侍奉交通。好，为圣徒祷告是很好的。阿门。阿门。这个有很多很多的好例子都在我们的生活中。哎，我们的弟兄们侍奉交通啊，我真是很享受。每次我们碰到一些的例子啊，比较软弱退后的弟兄们的灵啊，都是啊爱的，就在那里一起的交通，不是为了要挖人隐私，就是要挽回这个弟兄。借着我们的交通带进祷告，有金香台的祷告。来挽回很多退后软弱的弟兄，特别是啊，这个在教会中什么传播的最快？死亡好快啊，最好像啊还不会蔓延的那么快，但死亡啊，哇，就马上啊就遍及，到好多好多人的身上，所以我怎么会讲这一点呢？就是说我们要做主正确的代表。要约束我们的言语，要注意我们的说话，像使徒保罗一样，他是基督的大使，他代表神。新约的执事是经授权得着属天权柄的人，代表最高的权柄。
保罗用了使徒的权柄，不是为辖管信徒，乃是为建造信徒。信徒是需要什么？是需要被建造，是需要得供应的。信徒在教会生活中啊，他们最重要。为什么呢？因为啊，信徒啊被建造，信徒得供应，教会就往前了嘛，军队就有士气了嘛。哦，所以我们真的是需要什么？所以需要做主正确的代表。好，我们就翻过来，保罗在教导的事上，在从事属灵的征战上，在神度量之尺度的内的行动上，并在他为基督对信徒的妒忌上，运用他使徒职分所含的权利。哦，你看保罗的书信真的是满了什么？满了爱，也满了劝勉。他也把信徒放在他的里面，常常啊喂养信徒，从不使用他的权柄来拆毁人，来破坏人。好，我们看第四重点，这一个重点，这个点非常重要。来，我们这样，正确代表神的人必须顺服权柄，领悟他在自己里面没有权柄，并且是在复活里活在基督复活生命里的人。好，这里啊，弟兄，我提到啊，正确代表神的人特征是什么？好，我们来看看正确代表神的人有几项的特征。第一个，他不会觉得自己有权，甚至呢，他不会想到这件事，他完全没有这样子的感觉。当人攻击，啊，当人啊误会他的时候，他不会希望地要裂开，吞灭男性背叛的人。哦，所以你可以 check 一下你是不是权柄。哦，第一个就是什么？第一个就是不要觉得自己是权。第二呢？正确代表神的人呢，是谦卑的，跟其他的信徒在同样的水平上。主教导我们，在我们中间啊，凡要为首的，需要做奴仆。我们跟外邦人不一样，外邦人有大臣辖管他们，有君王治理他们。那我们中间谁要为首的，就要做奴仆。如同主来，他是要为人舍命，做多人的书记。他乃是要服侍人，而不是受人的服侍。哦，所以第二个就是谦卑自己。哦，我们跟啊所有的弟兄姊妹都是一样的，不过是罪人蒙主恩。第三个就是需要花时间与神同在，更多的吸取神，更多的瞻仰他，生怕自己会错误的代表神。正确代表神的人啊，他有权柄，但他的权柄会永留。我喜欢这样的发表，权柄会永留。因为启示录啊那里说，从神和羔羊的宝座有一道生命水的河。这就是说啊，宝座是会流出生命的。如果你是权柄，人摸着你就会摸着活水，人摸着你就会摸着生命。哦，所以我们需要什么？需要常常到主面前去享受他。好，到最后呢，我就再点一个点哦，一个正确代表神的人会对人满了恩典。像摩西一样，看到他姐姐对不对，在那里啊，哦，抵挡他，他就为他祷告。哦，他没有说神啊，你关他七天不够，最好七十天，把他关到啊，实在是悔改，再放他出来没有？摩西就在那里为他的姐姐祷告，求耶和华神啊，求你医治他，求主祝福我们，认识神，认识神的权柄，也正确的代表神，做神代表的权柄，大家军队就同心而意，有士气，进入美地。好，感谢主。